今天来分享一道香浓绵密、咸香下饭的老味道芋头炖鸭。欢迎收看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。要做下饭的料理，当然也要煮个厉害的白饭。日本在煮白饭这件事情上可以说是无所不用其极，就是为了要把白饭煮到极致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要用一台能够把白饭煮到极致的压力 IH 电子锅来煮出极致的白饭。这是许多日本餐饮职人的指定品牌，虎牌 Tiger 可变式双重压力 IH 炊饭电子锅，型号是 JPC-G。嘿，名字有够长，这个是日本米饭鉴定协会指定几种认证哦。光听这个协会的名字啊，就知道日本人对米饭多龟毛。这个可变式双重压力，意思就是它在煮饭的过程中会有2段压力，前半段高压会让沸点提升，让米饭在高温高压下快速熟透；后半段降压会产生剧烈沸腾，大量稀释泡沫将米饭包围收复，煮出来的白饭会具有弹牙口感，让每颗米粒吃起来都像具有生命力一般。饭要煮的极致，除了靠压力提升高温之外，还得要有个厉害的内锅。这个内锅他们叫远赤9层热风土锅土城府，能够模拟传统的灶台跟土锅所产生的热对流跟远红外线，将热能平均扩散到每一粒米中，才能煮出粒粒分明的米饭。它能提供各种米饭的炊煮模式，还能够做炖煮料理，包括我今天要做的芋头炖鸭。其中这个少量炊煮也很实用，适合小家庭的少量需求，清洗方便，内盖跟外面的蒸汽盖都能轻松拆卸。如果觉得有异味，也能使用清洁模式进行清洗。同样拥有米食文化，台日发展却走向不同的路线。古时候不论在哪里，白米都是一种奢侈的食物。在日本，甚至把白米当作货币，只有武士跟贵族才有资格享用。加上宗教信仰与婚庆仪式，白米一直有着崇高的地位。即便近代化后，白米在国民心中仍代表富足的象征。同样的时代推进到台湾，虽然白米逐渐普及，但却不是单纯的主角，而是成为了一张能够包容万物的舞台。从农业社会的大锅饭时代开始，餐桌上就时常出现风味浓厚、咸香下饭的料理，就是为了能够多吃几碗白饭。对台湾人来说，下饭就是珍惜米食的方式。就如同台湾现今的多元饮食文化，白饭能包容各种料理，而料理则是演员，一同在这张白色舞台上演出属于台湾人的日常飨宴。买全鸭没有想象中的难哦，一般传统市场的鸡肉摊问问就有了，只是你会买到这种完整的全鸭。如果你觉得鸭鸭的眼睛盯着你心里不踏实的话，可以到超市或电商找这种已经去掉头脚翅，俗称的太空鸭。虽然料理起来比较方便，但我很喜欢吃鸭爪跟鸭翅啊。葱姜蒜蚝油绍兴酒，跟传统的炖肉一样，简单调味就能炖出老味道。如果没有绍兴酒，黄酒也可以取代。蒜头整颗去皮，葱要切长短都可以，再来2片老姜，这样子就好了，不用局数，很简单。芋头1年4季皆有产，像现在拍摄时间盛产的是最大宗的大甲芋头。不过我们担心的应该是前置处理，如果少了这一步，那么煮出来的芋头就跟火锅里的没两样哦。削芋头没什么好讲的，但是有2个小重点：方向跟手痒。从外观明显看出，顶部是衔接叶子的地方，而底部有根须，外层薄而且破碎。由底部层层往上叠，如果由上往下削，皮就会断裂不连贯，所以反过来由底部往上削就会连贯啦。再来，芋头里的草酸钙结晶是造成手痒的元凶，尤其是刚削下来的时候，所以很多方法都会教你不要在水龙头底下冲洗，避免汁液扩散。但我个人的见解是，如果你不冲洗这些碎碎的皮，你会看不清楚哪里没有削干净。再来，只要戴手套，不要让汁液碰到皮肤就好啦。至少我削了这么多年，手没有痒过。把芋头纵向开成长条状，再切块，大小一个人喜好，可以掌控就好。芋头的汁液干掉后，活性会降低，但是草酸钙仍然存在。像我个人是不会有反应，建议各位还是戴手套拿比较安全。保存有2种方式，
如果你偏好大甲这种槟榔新玉品种，不想错过产季，就用真空保存放冷冻。如果你想好预计2周内可以吃完，就用夹链袋装起来冷藏保存就好。先把鸭屁股切下来，朝鸭胸中间有肉的地方划开，这样锯的方式把骨头断开。如果不知道哪边是胸，前后摸看看有肉的地方便是了。从脊椎延伸出来的肋骨，可以轻轻的剁或者用剪刀剪开就好。翻开赤小腿皮划开，翻开关节看到韧带直接割断。继续切下来就可以取出完整的赤小腿了。外皮的油脂很多，等一下再修掉就好。鸭胸朝自己，鸭腿拉起来，把皮割开。掀开来就可以清楚看得到鸭腿整个结构。继续朝着背把皮划开一点，直到关节处稍微用力往外扳。再把韧带割断，整只鸭腿就可以取下了。外面排餐的鸭腿就是这样子来的啦。一样先放旁边，等一下再来整理。再把剩下的躯干纵向对开，靠近头较厚的部分可以用剁的，其他较薄的部分可以用剪刀剪。分成背跟胸2部分，鸭胸有肉的部分先划开再剁开，以此类推。背骨没有什么肉，直接剁就好。鸭腿你想整只炖也没关系啦，如果想切开也不要剁太碎，从关节地方开成2半就好。从转角处下刀让关节露出来，轻轻剁一下就可以断开了。好啦，这一只是我的，不要跟我抢。再把多余的皮割掉。好啦，1份半只鸭就完成了，剩下另一半剁一剁，可以下次煮。开火热油锅，没错，芋头前置要用炸的，大多食谱都会教你用煎的啦。但是在业界为了求效率跟成品的完整度，都会选择用炸的。油温大约在170度左右下锅，大约炸2到3分钟就好。炸芋头的起始油温要高，我们要让芋头快速定型上色。起锅油沥干，直接进内锅。如果芋头炸成这样子，那么炖煮出来起锅还是会这么完整，不会像火锅那样子烂烂的哦。热锅不用放油，加热到锅子表面微起烟，鸭皮朝下下锅。鸭皮的油脂很多，所以我们第一步要先把鸭油逼出来，这样子炖出来才会香啊。等到锅内有基本的油量，就可以下蒜头开始煸了。维持中火继续煎鸭皮跟蒜头，一面观察有上色就可以先夹起来，有空间就可以继续下葱段跟姜片，继续把煎好的鸭肉夹起来。锅子点起来，把油集中爆香，这时火不要太大哦，不然锅内的肉汁会烧焦。等新香料上色有香气，就可以把鸭肉丢回来，肉汁滴干净。开大火快速翻炒，肉汁快速蒸发会留下香气哦。接下来倒入蚝油，趁锅热快速炒开，不要停留太久。继续加入冰糖，来一点酱油膏，继续翻炒，不要停留太久，否则锅底还会继续焦化。让调味料快速化开，炒出香气。加入绍兴酒，确实把锅底的精华都刮起来。倒进内锅，原锅回炉台上加水，慢慢搅拌，把锅里的酱汁都收干净。这一步你就可以加高汤了。我这边直接加水，是因为我做了这个浓缩鸡骨汤，做起来放冷冻很方便，丢一块下去就很有味道了。想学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这样你就得到褐色香浓的高汤了。倒进内锅，差一点点加水补上，不要补太多，我大概腌到9分满就好。因为这是在密闭的压力电子锅里面炖煮，水分比较不会流失。再撒点白胡椒、黑胡椒，这样就好了，不用再额外加盐调味。刚刚炒的时候味道就足够了。下锅。内盖记得装回去，不然会盖不上哦。使用调理功能，按30分钟炖煮。用电子锅炖煮最大优势就是不用顾炉火，等开翻就好。好啦，时间到了。哇，真香！而且你看芋头跟刚下锅的时候一样整整齐齐的吧？看这芋头一夹就断了，而且断面超滑嫩，整颗外观完整，而且一夹就松开，重点还有入味呢。而且汤汁浓郁，蒜头也被煮得软烂。好啦，上菜喽！这就是令我怀念的芋头炖鸭。小时候回乡下，餐桌上总是会出现这种风味的料理，有时候不一定是鸭，也有可能是鸡肉。
这种组合放在一起炖，就是有一种神奇的老味道。总之就是这一种咸香下饭又带有汤汁的老味道。总是要先来一口香绵松软的芋头，再来点汤汁淋在白饭上面，扒一大口白饭。哇，今天的白饭特别好吃啊！